估计全是上等瘦肉，你看。挑战荒野垂钓，以后养猪250斤。兄弟们，大家好啊！这袋薏米面呢是昨天换的，你看这个是白色的那种薏米，打得很碎啊。其实这个都不用煮的，很碎的话，但是它是习惯煮的了，我们还是给它煮一下。这一袋的话，最起码要够吃个20几天的。这个猪草最后一顿了，都有点烂了，你看，都有点烂了。这一次的话打得刚好，兄弟们，上一次咱们打太多了，就烂一堆在那里了。这个还是给它剁碎一点。加入这个薏米面，面太多了，加点水啊。这个锅有点小了，兄弟们，我要把它倒到这个桶里面，好搅拌一点。这个菜的话不用煮，这个菜现在里面是很烫的，这个菜直接就放里面，搅拌一下，烫一下就熟了。又涨水了，兄弟们！这几天都是阵雨，这个笼子给它拿上来一点。来，这边，这个白的看上去好奇怪啊，兄弟们！看，之前他一直都是吃黄色的那种薏米，白的一样的，只要是薏米，它是嘎嘎狂口。我今天吃的挺猛啊！这个白薏米难道要好吃一点吗？平时没见它这样大口的。看这个肉，兄弟们，紧邦邦的。之前童心那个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他2个到处跑啊。现在的话，吃饱就睡了，就一头猪没有办了。估计全是上等瘦肉，你看。今天涨水了，咱们就不跑出去了，兄弟们，就在这个湾子里面嘛。对面有一排那个树枝啊，种藏区，我们就去那里搞。主要是薏米面刚换了一袋，没多少压力，也就不跑了，就在这里钓了。走你！这个8米的长竿，咱们还是挂1米手里。这个短竿呢，咱们还是挂这个小麦，这个谷麦里面的小麦，钓这个大板鲫，兄弟们。5米4的一字眼小青鱼，线组是1拖0.8。钓这个大板鲫够了，只要不遇到鲤鱼。来了，兄弟们！今天第一条鱼，哦，你看这小归小，它还要往树桩那边装啊，是聪明啊，这个鱼。大板鲫，个头可以。这个地方很浅啊，这个地方那个长竿子只有5米左右。这个短竿呢，只有3米左右。来，你每条都往那边跑，你看，他都想往那个树桩底下跑。哇，这条好黄啊！去，你看这皮毛是黄吧，兄弟们，皮毛好。这里面的大板鲫是真的舒服。来，哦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哇，这力道好大呀！哇，好大这个大板鲫！哎呦，这个颜色又好，个头又大。我以为是鲤鱼啊，兄弟们，第一手那个线都辣叫了。你看这条，这皮毛这个头怎么样？舒服吧？这大板鲫换东西，其实真的要遇到对的人。好过瘾，真的。
又来。哦呦，这个位置可以啊，兄弟们。哎呦，这条也行，看个头都可以啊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哎呀，这里面我感觉只要是钓这个大板鲫，不管你在哪里钓深水、浅水都能钓到。来，我就是在等你顿口啊！你看，老是往那边跑。哇，这个位置钓的颜色很黄啊，兄弟们，看，看，哎呀，这个体又过瘾。哦呦，鱼就在自己家门口，每天还老跑出去那么远钓。进去。来，这个鲤怕是真的要结实了，兄弟们，这长杆子动都不动哦。但是据我对这里的了解啊，这个鲤鱼它开口的时候，哪怕你想钓鲫鱼，它都要来闹窝；它不开口的时候，你真找不到它在哪。这个湾子钓的鲫鱼还挺大呀，兄弟们，你看，我们倒在桶里面，直接提到鱼池上面去。这大板鲫，你看，还有。你看这个头又晶莹，是不是？颜色又好，你看像这种够不够大？是不是？有2、3个大的，好像。特别是它这种颜色和这种个头很晶莹啊，你看舒服啊，这种大板鲫是吧？咱们放到鱼池里面。这2天这个阵雨有点大，兄弟们，你看，我没有一个队友，这个鱼池直接被冲垮了。像这种不行啊，像这种还是我这个稳妥一点。像我这个的话，只要不是特别大的东西，一点问题没有，兄弟们。而且它不会冲很多垃圾下来，你看都很干净的。放进去了，今天钓的还挺多的，有个10几20条吧。哦呦！